嗨，欢迎来到流水账说，我是爱看剧也爱唠叨的剧小胖。今天接着给大家解说高分韩国爽剧《夫妻的世界》3、4集的内容。情人小景因为怀孕，所以更加着急，她不想再这么躲躲藏藏，希望阿泰能尽快名正言顺地和自己在一起。而善宇这边面对撒谎成性的丈夫，依然犹豫该不该离婚。其实不管是小景还是善宇，他们此刻所想要确定的都是阿泰是否是爱着自己的。但阿泰这边竟然直接表示两个女人他都爱，都放弃不了，因为一个可以给他想要的生活，一个给他无限的创作灵感，果然是渣男本渣了。之后善宇去了离婚法律中心咨询，律师告诉她需要丈夫的直接出轨证据，最好是进酒店的照片等，而且需要善宇本人拍摄，如果启用私家侦探可能反而会被告，并提醒她如果亲眼看见丈夫和其他女人的亲密行为，一切将无法挽回，只有离婚，需要她慎重考虑清楚。善宇听后有些犹豫又有些害怕。这天善宇去书店买书，偶遇买育儿百科的情人小景。小景一直以为善宇还被蒙在鼓里，不知道自己和阿泰的事情，所以大胆地告诉善宇他决定生下孩子。虽然孩子的父亲是有妇之夫，但已经保证会在2个月之内和老婆离婚。善宇听了不禁一阵冷笑，反问道，一个出轨男人的话都可以相信吗？小景却说他们在一起已经整整2年，一直都是彼此相爱彼此信任。整整2年的欺骗，善宇彻底绝望，决意离婚。于是在律师的建议下，善宇去银行查看了这些年阿泰的财务状况，才发现3年前阿泰就背着自己抵押房子贷款，甚至还挪用了儿子的保险金。回到家中，善宇翻遍了阿泰的存折，都没有存款的阿泰却还刷着信用卡给情人买各种奢侈品。到了晚上，阿泰发来一条信息，说是要加班改剧本，不回家了。善宇本能性的觉得肯定是和情人幽会，直接驾车到了阿泰公司的楼下，准备拍照抓个现行。冲进公司一看，阿泰还真的是在和同事加班。尴尬的善宇痛苦地离开了，直接去了疗养院看望阿泰的母亲。原来阿泰的母亲也早就知道情人的事情，却还一直想道德绑架善宇，劝他原谅自己的儿子，不要让孙子失去父爱，甚至指责儿子的出轨善宇也脱不了干系。善宇听了忍无可忍，坚定地告诉他一定会离婚，还会让他的儿子阿泰失去一切。阿泰的母亲哀嚎着，说是除非自己死了，否则不同意他们离婚。就这样，第2天他真的走了。阿泰哭得死去活来，善宇负责安排着葬礼的事情。葬礼上，阿泰整个人邋里邋遢，十分颓废。但就在会长大人前来慰问时，她立刻来了精神，热情地忙前跟后，似乎忘记了丧母的痛苦。丈夫的谄媚让善宇很是无语，于是决定出去透透气。就当善宇准备回去时，看见阿泰打着电话，鬼鬼祟祟地去了大楼后面的停车场。善宇觉得不对，慢慢地跟上去。眼前的一幕让他再次崩溃。阿泰正和情人小景在那辆车里缠绵，还放着那首当年阿泰向自己求婚的定情歌曲。此时出来找阿泰的邻居兼好友阿在也看见了这一幕，但选择默默地走开了。葬礼结束后，善宇下定决心离婚，不要让阿泰失去一切，所以按照律师的话保持现状，不能让阿泰感觉到自己的异样，还假装安慰着阿泰。当再次打开阿泰车子后备箱时，当时装满真物的背包已经不见了。另一边，患者小瑞为了感谢善宇之前从暴力男友的魔爪中救了自己，表示愿意继续帮助善宇。于是在善宇的安排下，他搬到了情人小景的隔壁。上门和小景打招呼时，假装自己也怀孕了，顺利取得了小景的信任。这天，会长大人介绍自己朋友的妻子到善宇处看病，以为善宇会察言观色，谁知他如实相告病情，导致朋友的妻子直接知道丈夫出轨的事情，直接就是一巴。会长大人有些尴尬，此时善宇趁机将其女儿，也就是情人小景最近有交往对象的事情告诉了他。果然，会长大人夫妇立刻找到女儿，让小景要么和他们安排的人相亲，要么赶紧和现在的对象分手，闹得是不可开交。小景受到爸妈的压力，立刻都宣泄到了阿泰的头上，两人也是大吵一架。看来善宇的布局很是精准，效果拔群。这天阿泰半夜出门，称是公司有事要加班，于是善宇知道他是去小景那边，于是拜托小瑞拍些他们在一起的证据。小瑞这边提前从酒吧下班，而他的暴力男友阿朴正守株待兔，一路跟到了家门口，再一次控制住了小瑞。一晚上联系不上小瑞的善宇有些慌张，决定出门跑步减压，遇见了正要回家的邻居阿在。阿在很清楚善宇的烦心事，表示如果有需要愿意听他倾诉。第2天，小瑞的暴力男友阿朴直接去医院找善宇，只字不提小瑞的情况，拿着善宇让小瑞偷拍的相机，威胁到1周之内要么高价买走证据，要么他就告发善宇派人跟踪老公的事情，这让善宇雪上加霜。晚上，阿泰订了餐厅，准备来个家庭聚会，结果正好遇见因为没有订位子只能离开的会长夫人和他的女儿小景。善宇见状，故意邀请他们一家一起吃饭，餐桌上的气氛略显尴尬。这时善宇主动发起进攻，提起了小景的恋情。儿子突然想要回家，阿泰也趁机离席。
这下单宇更加肆无忌惮，在谈及男人出轨的话题时，直接表示那些情人都只不过是发泄工具而已。这样的说法直接惹怒了小景，不欢而散。小景回到家中，越想越气。这时隔壁小瑞来敲门，一脸伤的小瑞直接表示要打掉孩子，离开自己家暴的男友。小景听罢很是同情，同时也毫无顾忌地告诉小瑞，其实自己爱上的是有妇之夫，还表示男友其实早就厌倦了妻子，对妻子完全提不起欲望等等。而这一切其实都实时转播到了单宇那边，一点点刺痛单宇的心。第二天，单宇精心打扮，赴邻居好友阿在的约。其实单宇早就察觉到阿在对自己的好感，抱着对阿泰的复仇之心，单宇和阿在发生了不可描述的亲密画面。另一边，情人小景直接找上门，告诉阿泰自己决定打掉孩子，和他彻底分手。凌晨4点，单宇准备收拾回家，阿在还在意犹未尽之时，单宇直接威胁阿在，希望他帮忙弄到阿泰娱乐公司的账目和阿泰私人账户的全部信息，否则就把今天晚上的事情告诉他的妻子小林。这里简单补充一下，阿在是一个注册会计师，不仅是阿泰的好友，也负责管理阿泰公司的账目，所以单宇想要的对他来说是易如反掌。第4集的最后迎来一个关键性的信息，单宇的一位病患交给他一个内存卡，而里面的内容就是阿泰生日当天和情人小景拥吻的画面。关键拍摄的人竟然是自己的儿子，让单宇晴天霹雳，原来儿子也知道这件事，也难怪儿子在那顿饭上会提前离开，也因此让单宇有了出卖肉体都要复仇的决心。第3、4集的内容就是这些，可以看出这部剧展现出来的世界是一个10个男人9个出轨，但女人大都需要选择睁一只眼闭一只眼，因为离婚只会给女人带来流言蜚语，男人却能娶更加年轻的老婆，过着潇洒的日子。我们的女主单宇没有向现实低头，不惧怕离婚，而是选择了抗争，选择自己想要的生活，这也正是单宇这个人物的闪光点吧。随着单宇一步步的布置，最终会迎来怎样的结局呢？让我们拭目以待。好啦，今天就讲到这里，喜欢的话欢迎点赞、关注、转发、留言。我是爱看剧爱拉到的菊小胖。